点两下表示说呢，我要建立这个表单事件。表单事件打开来之后的话呢，各位可以看到哈，我先把这个删掉好了，这已经写好了。我再一次哦，这个点两下，里面本来是空的，对不对？它会出现什么呢？出现这个 private 哈 sub user form click。那我是不是要当 click 的时候载入呢？不是啊，我要当什么呢？当这个 user form 被载入的时候，那被载入啊，其实各位可以点 click， 其实不是我要的，我要的是什么呢？ activa， 所以你可以找到这边也叫 activa， 好，其实或者是什么呢？或者是 initialize， 这两个都可以的。initialize 就是初始化的时候， activa 是活动，那会先 initialize 再来 activa 了。啊，所以你写在哪里其实都可以。所以呢，我们这边先 用 activa 好了，就是活动的时候，然后呢，当它 activa 的时候呢，那我就怎么样呢？在那个 my sex， 所以记得那个名称哦，一定要打正确。那你点下去，如果有切记一下，以后善用点，因为你点有出来，表示这个名称是存在的。如果你点下去没有出来，那表示根本你没有改到名称哈。那这边的话，你用空白键就可以。add item 之后，它会提示你说你里面要加什么。那你这边的话呢，就输入一个女就可以。好，比如说先输入女，输入法我改一下。好，那输入一个输入一个女，因为我习惯用这个一天的。OK， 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就输入哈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说把它 copy 一下，好，如果你偷懒的话可以这样，然后 enter 一下，这边的话把它改成男， OK， 好了之后的话呢，你这边把它其实好像不需要 save 了哈，你如果说 OK 保险的话，那这个地方的话执行一下，执行之后各位看一下，如果这个选单里面有出来的话，表示你这个 add item 的功能已经完成了。哦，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好了。那另外哈，如果说你要了解那个刚刚同学问的那个问题的话，那你这个对齐方式你可以看一下，有个标签哈，有个属性叫 tab， 那你可以自己去看一下之间的距离哈。OK， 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